分叉一下。行行，我两个都送一下，都送一下。这个是，行行行，知道了知道了。欢迎大切哥。好，来给我孙孙孙孙孙。欢迎大切哥啊，欢迎大切哥。啦啦。谁走了？传爷哥呀！传爷哥，明天别忘了那啥，头条啊！别忘了去。啊，走了，卡死了，卡死了，走了。别忘了啊，别忘了，明天那个大家赞助了头条啊，赞助了头条。看着你和他走到我面前，微笑的对我说声好久不见。如果当初没有我的成全，是不是今天还在原地盘旋？不为了勉强可笑的尊严，所有的悲伤留在分手那天。怎么一毛一毛也是爱，你永远才算爱的完全。一个人的成全好过三个人的纠结。我对你付出的青春这么多年，等来了一句谢谢，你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，成全了我的碧海蓝天。他许你的海誓山盟蜜语甜言，我只有一句不后悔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今天与明天，成全了我的下个夏天。还有七个人，还有七个人真爱。那天，来开召集令，点一下响应啊！没有开真爱的，帮给娜宝开真爱啊！给我开真，来。你付出的青春这么多年，换来了一句谢谢。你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，成全了我的碧海蓝天。他许你的海誓山盟蜜语甜言，我只有一句不后悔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今天与明天，成全了我的下个
好吃没扔啊，好吃没扔，看一下有没有糖心，包子里面免费的，等我打开看有没有心呢，来来都点起来啊。对付青春这么多年，我换来一句谢谢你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，成全了我的碧海蓝天。他许你的海誓山盟蜜语甜言，我只有一句心后悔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今天与明天，成全了我的下个夏天。该扔的是该扔的都扔了，对，该扔不该扔了帮我打开看还有没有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，都扔了吧。欢迎炮哥啊，欢迎炮哥。该不该扔都扔，来扔干嘛呀，也不能下崽，也不能生孩子，是不是？上六六六，来来来来来。
个多说几啊。小雨姐，多点点歌啊，点点歌。好，冷月哥，嗯，可以跟你说，嗯，慢点，聪聪。有没有那个特别喜欢的？听我唱的那首歌，就是《二婚女孩》啊。啊，龙月哥，七哥，小雨姐，好，你们小哥啊，你们小哥，都多长时间没看着我了是吧？听着特别好，行，我唱一个。却始终还是一个人，再一次触摸你的手心，却感受不到你的体温。你留下冰冷的转身，我反而安稳。时间它没有带走一切，留下你最热辣的眼神。我也曾想过不再流浪，陪你从日出走到黄昏。我也随过你偷偷的疑问，忘了自己是谁是人，醒来还是一颗不安的魂，人去人散尽。一更阿里呀、越过花墙，小奴家我好悲伤啊，站在那个廊檐下，二目细打量啊，街皮邻居来回走，那么嗨，扫的围奴脸儿焦黄啊。这首歌如果唱得好的话，应该是静姐，我静姐会唱二段，对，她二段出身，唱这个肯定应该是最好听的，免费的吧。如果我忘了来时的路，谁能为我打开一扇门？批发饼干去了。我穿过他们说的花花世界，却始终还是一个人。再一次触摸你的手心，却感受不到你的体温。你留下冰冷的转身，我反而安稳。时间它没有带走一切，留下你最热辣的眼神。我也曾想过不再流浪，陪你从日出走到黄昏。我
我也醉过你偷偷的疑问，忘了自己是世是人，醒来还是一颗不安的魂，缘去人散尽。谢朝哥，中二更啊你呀、啊，敲打窗棂，叫声郎君你我要高声啊。笑脸就把你迎啊，一把拉住那郎君的手那么嗨，郎君郎君叫了好几声啊。明天中午11点啊，11点弄个头条，能弄到第几弄到第几？哈，你骏马姐到官方批发方便面去了。我在网上，我比挺喜欢吃什么，螺蛳粉呐、啊，还有那个酸辣粉。我觉得这我可以推荐一下那个那什么牌子的，挺好吃的。大家，我提醒一下那个大家防骗啊，不要相信什么纳宝管理啦、纳宝啦给你发的任何的消息和链接。诸位，好利外币，或者是能挣个1毛钱、2毛钱的，都容易受骗。啊，中小学吧，都是现实消费了。那个，等明天下，因为每个人也得充个30-50，对吧？80-100的，哈。啊，每个人充100块钱，行不行？行的，扣个一。啊，扣个一，啊不对，扣0啊！哎呀妈呀，哎呀，错了！来！我说爷爷怎么零了呢？我一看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明天每个人充100，扣个一。谢谢大家。挺有担心啊，对，挺有担心啊，挺有担心，忘了吗？忘了吗？扣零的再加100，对。发红包跳出好几千人，就是啊，本来外面上人越来越少了，还不扣字儿，是暗杀我是吧？哎呀苍苍，哎呀刚直接拍档啊，直接拍档啊，这个啤酒的心送给大家啊，也送给 K 哥啦，你们小哥呀，还有龙玉哥、翟聪聪啊、沙熊啊，啊，我们家所有的亲姐妹们啊。你黑望望见曾经山泪过难言，谢 K 哥。抛开谁是你敢想追求啊，相伴到天边，坐走身西沙漠苍苍，那雪山下面相恋，雪边有人生窗外奔忙忙，笑书生某见面，胭脂彩一次是流水，
山半顶里万绿，写甜了几个小云小哥中，山顶巴黎呀穿山巴洋一流难度。这首歌我觉得我唱的很标准，很标准的，再说过嘞，唱的很标准嘞。欢迎传人哥，朝朝能睡睡天苍苍，那头绪旋律谁的路阳山山而半夜茫茫，曾绪旅行里还剩应该十点之前啊，宁静在一起时流水斩不断你还愿，生竟不记一再生般恩义两难断，生竟不记一再生般恩义两难断。欢迎传人哥，欢迎传人哥，中中中！小传人哥，感谢感谢，感谢感谢！想听一下有声音吗？你好久没用哦。小传人哥，中！发我接一个还行，你唱唱吧，唱几个啊？该怎么做？怎么说？怎么办？怎么来？怎么叫人死生相随？爱是一种不能说，只能唱的滋味，试过以后不醉不归。等到红颜憔悴，再去依然如此的美。等到什么时候？我们才能够体会，爱是一朵六月天飘下来的雪花，还没捏过已经枯萎。爱是一朵擦不干烧不完的眼泪，还没凝固已经成灰。等到青丝吐尽，他才熟悉那一回。等到红尘散碎，才心如手足手飞。啊啊踏破红尘望春秋，谁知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。不管在东南和西北，爱是一段一段一次一次的是非，要有情人才不能够说再会。天下有情人，是一朵六月天飘下来的雪花，还没捏过已经枯萎。还是一种擦不干烧不完的眼泪，还没凝固已经成灰。等到青丝吐尽，打散书信那一回。等到红尘散碎，它才让人双宿双飞。啊谁懂得各种滋味？小陈哥，欢迎江哥啊！爱是踏破红尘望春秋，谁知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。爱是一生生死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在东南和西北。爱是一
一段一段一丝一丝的是非，相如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。爱是踏破红尘万川秋水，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。爱是一生一生一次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再多难的西北。爱是一段一段一丝一丝是非，相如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。和抓剑，他们的歌就是那个。我觉得这样老歌吧，经典的歌就是经久不衰的。川哥中了没？没看见。安娜来记性吧，我今天我不是看那个西红柿那个首富啊，那个里面还有王力宏呢，就演那一段，可能那叫谁来着，今晚啥演那个。对，我就看了老半天，就直播到现在看老半天，反正那个什么任何东西出的都特别慢，今晚出的东西好像特别特别少，是不是？那个西红柿首富那个可好玩了，就王力宏就那么一小段就给100万，我天。对不对？那就整点抽，叉叉是什么？叉叉就叉叉，啥都没有呗，对吧？你是我心内的一束光，心间开启花一朵，你是我生命的一首歌。想念汇成一条河，点在我心内几束光，不要只是个过客，在我生命留下一首歌，不论结局会如何，好想问你秋光，不要只是个过客，在我生命留下一首歌，无论结局会如何。是我心内几束光，心间开启花一朵，你是我生命的一首歌，想念汇成一条河，好想问你对我到底有没有动心，
开启花一朵，在我生命留下一首歌，无论结局会如何。噔噔噔，徐佳莹的《赢》什么篮球？我最近比较喜欢就是徐佳莹，真比较喜欢，又没有绯闻，然后也不是那种经常嘚瑟呀浓妆艳抹的，我觉得我比较喜欢她，然后唱歌唱的又好，对吧，唱的确实比他们那好多了，又不做作，老唱了几首，好几首啊，好几首特别好听， 一般人真唱不出来她这个味儿，是不是啊，老多歌了，我觉得他就是天生为歌而生，天生的，哎，就吃这口饭的，对吧？反正我也不知道他从怎么出来的，就是唱了几个一个电视剧的呀，插什么什么曲插曲就火了吧，好听得很，特别好听。啦啦啦，嗯，怎么你好像，他可比我唱的好多了，嗯，我那时候还没学，你啥歌呀？不是，不用翻成歌呀，你不用考验我，还就想不想起来你哪个歌啥歌？你又发了老多歌了，哪个歌吧？对吧？直播这么多年了。几十万个人，几十万个人都点过歌，都让我学歌来的。我那时候还没学，哪个吧，就说是哪个。